交易进行的出奇的快，小吴不愧是训练有素的客户经理，准备文件的过程又全面又利索。终于到了最后一份文件，就在潘琪准备签字时，白依依突然按住合同，转头对我露出假惺惺的担忧。哎呀，吴渊，你把房子卖了，接下来要住哪呀？该不会要流落街头吧？他嘴角的弧度几乎压抑不住，指甲轻轻敲击桌面。我慢条斯理地从包里抽出一份文件，这个你倒是不用担心。上周我刚把房子租给我父母，为期1年，我父母给我租的房子，我住一住没什么问题吧？听到这句话，对面两人的脸顿时黑了。什么？白依依的声音高了8度，从椅子上跳了起来。你怎么能这么操作？房子都卖了，还想赖在这里？等这份合同签完，这个房子就是我的了。我让你滚蛋，你就得给我滚！潘启恶狠狠地说道。白依依则回过头看向小吴。吴经理，你是专业的，快来评评理。中介小吴只能陪笑。按法律来讲，你们还真的不能把林小姐赶出去。怎么可能？整个房子都是我的了，还不是我说什么就是什么？潘启瞪着眼睛看着小吴，把对方吓得冷汗直冒。你们读了这么多年书，应该懂买卖不破租赁的道理吧？我慢条斯理的开口，又将相关的条例搜出来摆到他们面前。两人仔仔细细确认了好几遍，发现确实有这么个规定后，顿时没了气势。看着他们瞬间僵住的表情，我微微一笑。所以在租赁合同到期前，我还能继续住在这里。潘启猛地摔下钢笔，墨迹在合同上溅开一团污渍。原来你是在这等着坑我呢。最多3个月。我伸出3根手指，看着面前系统面板上显示的090的字样。当然，我会付租金。当我报出租金的金额时，看到白依依的眼睛明显亮了一下，两人交换了个眼神。我听到白依依小声跟潘启说道：“启哥，反正我租的房子还没到期，咱们也不着急搬家，倒不如租给他赚点租金。”潘启故作强硬的咳嗽一声。可是他住在这里。租金我现在就可以打给你。我打断他，故意让这句话在空气中停留片刻，并且在刚才的基础上再加10%。瞬间，两人看着我，眼睛一亮。